向屋内半暝1点外有人开枪，初步了解，双方有债务的纠纷，两男一女找对方来谈判，要来讨8万块的债务，结果起配面，嫌犯伫愤怒当中开枪，一个死亡，2个重伤。 白色的轿车捌旧到巷仔内，一个查甫人先落车，手举枪，阁有几名查甫人手举球车，一群人出入，传出几啊声枪声甲骂人、拍人的声。附近的居民是惊到为面床顶精神。那个棒跑两三声吧，蹦蹦2声，然后就听到女生的尖叫声，还有混杂很多很大的声音。 昨半暝1点外，高雄乌来区这条巷仔是真袂平静，双方敢若因为债务也是毒品的纠纷，闹人来处理，最后造成3个人着枪，送医了后1个死，2个重伤。 枪械的部分有看到，我们还在做清查。警方到长久封锁线现场，嘛有找到枪支卡甲部分的分粒。初步了解，姓林的查甫人甲一个叫阿良的查甫人有债务纠纷。半暝姓赖就邀请因到姓苏的遮谈判，想要到姓林的拢总两男一女入来了后，姓赖就开车甲共党挡伫咧门口，毋若开枪国举球车凊彩黑白拍，造成姓苏的腹肚着枪身亡。若姓林的甲同行姓周的查某人，拢是枪伤送医。姓赖的主嫌毋若开枪国拍人，甲共党已经开车逃走。阿良目前身份我们还在查核中，他们都有认识，因为在我们辖内的毒品人口，他们平时都会在一起啊。目前地方的员警等咧积极追查姓赖主嫌下落，不过详细案情因为姓林的甲姓周的2个人着枪，伤势严重，等咧家护病房观察。若同行姓林的查某人因为真惊吓，无法度做笔录。到底这个半暝的枪击案是因为债务，也是毒品的纠纷？警方成立专案小组，要积极调查清楚。 Hello， 我是蒋欣梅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